我们的牛排用高压锅压了一个小时，熟了。弟弟，看这牛排，嗯，十一上的那个。弟弟，你看汤也黄边了。弟弟拿上锅，嗯、就这里面炖点萝卜，一会儿喝汤呢。弟弟，快吃，别动我。嗯，来，嗯。 感觉上来那、这个，那不挺好。煮的烂糊，嗯，味道美极了。这块是爽口肉，肥而不腻，南方朋友可爱吃这个爽口肉了。蘸点韭菜花，再蘸点辣椒酱。 这是我们这儿的吃法，这爽口肉吃了以后就一个字，爽、嗯。哥，黄片就是好吃，嗯，一会儿还喝汤呢，汤更没吃了、啊，弟弟，嗯。 弟弟，你吃着，我给你盛点牛排萝卜汤。嗯，来，弟弟，我给你盛汤。 来弟弟，嗯，牛排萝卜汤配这个饼，更味道美极了。这汤这饼搭配起来，嘎嘎的都不知道。那不挺好、哦 嗯，我今天做的这个牛排，然后汤里面炖的萝卜，然后喝汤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弟弟别光喝汤，也吃肉啊。嗯。